同学们，你们好，我是何老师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长时间没见面时怎么寒暄。喜欢我视频的同学，记得订阅、按赞和分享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好久不见了。好久不见了，嗨，小军，好久不见了，嗨，小军，好久不见了。是啊，见到你很高兴。是啊，见到你很高兴。上一次见面时是什么时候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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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想有几年了吧。我想有几年了吧。已经10年没见到你了。已经10年没见到你了，好久不见，你还好吗？好久不见，你还好吗？时间过得真快呀！时间过得真快呀！很高兴又见到你了。很高兴又见到你了。你一点儿也没变。你一点儿也没变。你变了很多。你变了很多。我几乎认不出你来了。我几乎认不出你来了。家里人还好吗？家里人还好吗？抱歉，很久没有联系了。抱歉，很久没有联系了。我们都很想你。我们都很想你。好啦，同学们，你们学会了吗？我们下期再见吧。